8月又到7月30号，各种从32从10到20这样一直变化，我们也是随之在转变当中。那现在我们比较稳定，知道说暂时性既有关税加20%，这个暂时性关税是可以有一段时间。那我们希望这个时间能够越缩越短，尽快把它达成一个最终的协议，这样最好。那我们就可以针对这个确定的案子跟产业的受损，我们全面来展开。好，我接下来问一下有关于谈判的一些细节，所以请经济部应该是经管会对不对？请回，我们有请郑丽君副院长。委员好，这个卓院长、郑副院长这一段时间大家都对于政府完全拒绝透露任何谈判的细节感到非常的焦虑啊！你们现在还要坚持所有事情都要保密吗？跟委员报告，我们也并没有说完全没有透露。每一次的实体磋商回来，我们也都有说明谈判的范畴跟相关的这个议题。那的确就每一项的实质的内容我们没有办法完全的揭露，是因为谈判还在继续进行中。抵定之前，依照国际谈判的惯例我们暂时还不会对外面说明。那现在看到各国在说明相关的谈判条件，是因为他们达成协议了，双方透过联合声明或是这一点我跟院长看法不太一样。我举2个例子啊，好，2个例子。一个是日本的谈判，日本的谈判当然就已经不再纯粹只有关税嘛，因为大家都知道关税只是工具嘛。川普的工具，他用关税去换别的东西，所以这些背后的条件可能冲击更大。这卓院长上次我们都已经讨论过了，对不对？那以日本来讲，他们其实开宗明义就讲冲击最大2个部门，一个叫稻米，一个叫汽车嘛，对不对？那我前一阵子日本的访团还有来，我们还有稍微针对这个事交换了一下意见。他们对于稻米很有可能受到冲击，其实他们国内很早就知道了，甚至对于从他们的谈判代表来讲，他几乎就是开牌因为那个就是我的核心利益，我是寸土不让。那后来他们谈判也很有智慧嘛，因为他善用了国内的压力。最后也谈，就虽然在稻米部门，它还是增加了美国的进口，对不对？你先听我把它讲完。最后做了，你先听我把话讲完。他在谈的过程中，因为就是让国内的社会、他们的在野党执政都知道稻米是重要的部门，所以他用了这样的底气。虽然到最后美国的进口量还是增加了，但是他是用调整进口配额的方式，也减缓了对国内产业的冲击嘛。这是日本的玩法。韩国是牛肉嘛，那个也是摊牌完了，对不对？他们的贸易代表吕汉九，对不对？就跟您的位置是一样的，他是拿着民众示威的照片，去跟美国人讲，这是我们受不了会动摇政权会危害长远的稳定性所以他们在肉类方面，美国的要求就没有这么多了嘛。这个东西都是他们都知道，他们的社会也知道，冲击最大的部门是哪里，而且随时保持政府跟民间沟通，互相借力量，去增加政府的谈判筹码。这我看日本跟韩国例子，我就很担心嘛。你们现在什么都讲没事，然后什么事都拒绝透露，都保密协定，难道不会给你自己还有谈判团队造成更大的压力？我们都是希望追求一个最好的一个谈判的结果。所以有关刚刚今天一直重申的粮食安全、特定的敏感项目等等我想委员给我们空间，如果我们过度揭露，那是不是最终会影响可能谈判的结果？所以我们在这边也请委员能够体谅，我们是为了维系一个最好的谈判的结果。这一段时间一篇媒体报道，让这个产业界也好，社会又再次燃起了焦虑嘛。当然，你们已经算是通盘否认吗？说这里面的都不是真的。因为这一篇独家报道里面讲的，其实就谈到了大家真的很关心所谓的条件面嘛，包含说要投资2500亿包含农水产品、汽车附属产品，甚至药品，还有所谓的检疫流程等等，几乎是全面开放的一个状态。院长、副院长，这个报道是真的吗？今天因为也回答许多次这个报道是没有跟经贸办以及相关部会没有确认过，对不对？确认对。那的确很多项目，因为美方他会把相关的关税、非关税贸易障碍项目都在。那绑在一起谈的，我就我问几个社会上比较焦虑的几个项目，我只问你啦，这些项目里面你能不能守住你当初政府跟人民宣誓的4大原则，包含国家利益的维护、产业利益的守护、国民健康跟粮食安全的不妥协嘛，对不对？这是你们当初设下的4大标准。这是总统给谈判团队当然4个最高的原则，这就是政府的宣誓嘛，对不对？好，我现在就问了，比如说解决长期以来有关牛肉跟猪肉所有动植物检疫措施问题，请问这样跟我们的守护国民健康有没有冲突？我们在这个题目上会不会让步？美方他每一年都会公布相关 NTE， 我想这些项目都在他的这个非关税贸易障碍的报告上面。
那但是我们就是以这个原则来进行谈判。所以这一部分我们是不会让步的，对吗？我们是以这个原则来进行谈判所以我想最终结果达成协议之后，我们会对社会来说明。所以动植物检疫措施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当然是要希望在这个原则争取我们最大利益的空间嘛。所以我想请委员给我们一些空间因为我当然会给你空间，你只要能够坚持4大原则，其他的都是空间，不是吗？委员，但我现在要问的是，我要再问一个问题嘛，我跟你讲，检疫是一个例子嘛。另外我要再问如果他真的要求农产品的全面开放，还有汽车及附属品的全部开放，化学品、化妆品、药品的全部开放，请问这跟产业利益是否有违？我们如何守护？报告委员，刚刚您有一句话，我必须再修正。你说我们一直告诉国人都很好，都很好，我们没有这样讲过。所以我们当初是用高推估，4月2号之后，我们用高推估，就表示说，如果出现这个状况，政府要用什么力道来支撑产业？所以我们没有说谈判会没有事，但是我们希望政府的支撑让产业能够健全起来。今天时间比较有限所以不好意思，我没有办法让你回答太久。我就问这一篇报道的这些项目哪一些跟这4大项目有那些类别里面项目都非常多，像刚刚举的有一些类别里面也有本来零关税的部分，也有非零关税的部分，所以它是一个范畴。我就担心在范畴里面，我们当然就是要进行整体的讨论以及每一项的。这整篇报道没有跟你核实，但是这些项目跟你4大原则有抵触的时候，你会不会坚持？我就想问这个问题就好。这要看我们整个谈判，我们当然要追求降税嘛，我们要一定平衡贸易逆差，但是我们也要坚守一些原则。这个就是最后因为时间不多了，没办法细谈，但我希望这4大原则各个项目都要坚持了，好不好？好，辛苦了，谢谢。维持这个国家的利益，谢谢。谢谢。好，谢谢刘委员，谢谢卓院长，还有郑副院长。8委员会本日排定质询的委员均已质询完毕，谢谢卓院长、郑副院长及相关部会首长列席答询。做以下之决定：一、将各委员发言记录及书面质询函送行政院，请就未答复部分予以书面答复。2、已提出之书面质询尚未刊登公报者，一律补刊。8委员会8月26日星期二上午9时继续开会，进行行政院院长等列席报告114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追加预算案编制经过并被质询。现在休息。